老婆让我清空家里的冰箱，挑战不买菜，清空家里冰箱第3天，看看每天能做出什么花样。今天我们要食材有乌鸡汤、羊肚菌、空心菜、虾，还有小米。开搞！今天煲个乌鸡汤，拿个菜板，给菜板和刀洗一洗，给小鸡吸一下水，按摩一下，然后给小鸡剁一下。然后把小乌鸡也洗一下，洗一个砂锅，准备煲汤，来点生命的源泉，然后把洗好的乌鸡放进去，把泡好的羊肚菌也倒进去，然后切2片姜。OK 了，晚上不要放这么多姜。然后姜高里头，盖盖让水煮开，把空心菜尾巴给它摘掉，不要烫。懒人方法。不切空心菜也给它手剥空心菜，然后把空心菜洗一下。我媳妇儿挺爱吃空心菜的，空心菜脆脆的，吃起来脆脆的，有种很有嚼劲。水开之后，我们放入红枣和枸杞，然后给它搅一下，继续炖煮。剥一头蒜出来，再把蒜拍一下。蒜拍了就非常容易剥，反正都要剁成末。如果切片的话就不能拍了。OK， 把蒜洗一下，洗好之后我们把蒜切成末，剁成这样差不多了。煮好了，放2勺盐就可以出锅了，给它搅拌均匀。OK， 出锅。OK， 开火，给它水煮开。水开之后，把虾放进去煮一下，煮好之后给虾捞出来装盘，然后上盖，小米放进去蒸一下，盖上盖，起锅烧油，油温热的时候放入豆豉，蒜放进去，炒香之后我们放入空心菜，来点盐，再来点酱油，翻炒均匀，出锅装盘。给菜板和刀洗一下，给它夹出来，洗点水果，橙子，还有小苹果。这小苹果酸酸甜甜的，老婆还是挺喜欢吃的。然后再洗个牛油果，我比较喜欢吃牛油果。给橙子切一下，多吃点橙子好，大吉大利。放回去，菜板也放回去，归位，归位。拿点厨房湿纸，哦，有点烫，还在冒烟呢。只要我擦得快，它烫不到我的手。再把锅放回去，洗一下抹布。OK， 收拾一下桌子。拿2个碗，再拿点筷子，2个勺子，给碗筷洗一下。OK， 搞定。媳妇儿吃饭了，终于做好了，可以吃饭了。人生如酒，有浓烈的辛酸，快乐一下吧。今天煲的羊肚菌乌鸡汤。给媳妇盛碗汤先，再盛个鸡爪子给媳妇儿，鸡爪子能抓妈咪。来，媳妇儿喝汤，来，切吃一口，吃个小米，这种感觉像水晶饺，再辣个酱，老得劲儿了。再吃点空心菜，荤素搭配，营养到位。老婆，给你剥的虾可以吃了，这虾肉还是挺大的，挺好吃的。大家喜欢生吃牛油果吗？我还挺喜欢吃的，健康的自跑。再来一个，来 cheers， 每天看会儿小电影，惬意的生活，干杯。